姑娘，我从不食言。 别动了，刀剑无眼。你不是傅姑娘，她人呢？她早已识破你采花贼的身份。原来如此，能与人商议，重新布局，看来她的心情确实好些了。今夜无论如何，我都要将你逮捕归案。额娘一逃，追！是。 收到为师的消息，能立马赶到，说明你还未忘记师门。师父，何出此言？我且问你，当初来涂山拜师时，你曾答应过什么？不可拖欠学费。不是，另一个。衣食住行，账要算清楚。师门所教，都忘了。 师父，当年好像除了被师父催债，其他的事情真是白教了。我知道了，定是今年的节礼，忘了给师父送过去。难怪蓉蓉只收这一个弟子。采花鹅妖是不是你，颜如山？师父，那些女子除了被家人逼迫嫁人，便是被薄幸男子辜负。 我所作所为，只是为了帮助他们。住口！那么多失踪女子，还敢狡辩？失踪？不可能！我从未带走过任何人。玄门理事，荆门八省，这些女子我并未见过。看来是有人想浑水摸鱼，掩盖真相。 是白天那个男子，姑娘莫怕。在下只是见你白日里伤心，这才前来安慰。想不到，我竟真的引来了采花贼。姑娘，你别过来。在下心地善良，体贴女子，从不背叛，长得也是貌若潘安，难道我还比不得那负心的臭男人吗？ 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我最见不得女子受委屈，只要闭上眼睛，我便能感知到哪里有女子需要我。 姑娘，我一片赤诚，只为了你。今夜太突然了，我还没准备好，要不明晚。 明晚你来找我，好吗？明晚你需要我。明晚你会来的，对吗？明晚你就知道了。王权红叶有意与我们合作。 一同擒拿恶妖，不过是抓几只恶妖，我一人便够了，不用这么麻烦。不是吧，姐姐？你难道真的想跟他们合作吗？此番洪天典狱出事，南宫氏的嫌疑最大。只不过他是一气盟的人，应该由一气盟来处理。此番与他们合作，也方便日后行事。好，我这便给他们回信。 只是，一气盟有诸多门派世家，对妖盟并不友好。可如今，态度却突然改变，这……你是担心这次合作有阴谋？
也许只是我多虑了。臭小子，梁姐，早就看你不顺眼了。我不是那意思。哎，梁姐，你快救我呀！月初，你怎么站这儿一动不动啊？走，带你们开开眼界，逛一逛妖族市集。稍等啊，姑娘。是我不好，拖累了你不说，还让你耗费灵力替我解毒。你我之间不要在意这些，只是这毒性奇特，我只能暂时用灵力护住你的心脉，严防毒性蔓延。放心，不妨事。我现在只是担心有着毒瘴相阻，我们要擒那些恶妖恐怕不易。如今阿来出去探查，翠玉灵族内有事脱不开身，这毒瘴的确棘手。